姐妹们谁懂啊？放假第一天，他们3个就不舒服，说头晕。现在我要开车带他们去镇上拿点药。来和依依们打招呼，你说依依们好。依依们好。怎么还不开门呀？不是去玩球。去玩那些没有。是不是你呀？题问的很搞笑嘞，我为什么要工作？我不工作，你们吃什么呀？我有一个狗呀。吃狗屁啊！好，谁可以去关一下门的？我。好，打开门。谢谢三宝哟，爱你哟。我们出发喽！我就出发了。啊，大宝，你去哪里？去买药。去买药啊？医生好。你好久没了吧？我过2天回来个。就他这3个人全部去三宝看看他情况怎么样子。不给他吃，这个大气。你想吃鸡爪不？这个鸡爪子。3胞胎吗？哎，3胞胎。哇！我们一人来个卤豆腐怎么样？好的。好，那让爷爷帮忙切个卤豆腐吧。